夏侯少主，你要不要先回房休息一下？撑到现在也该是极限，不要强撑，早点去休息为好。我还没弱不禁风到这个地步，你们还是先向欧阳世伯禀告雪石路之事吧。夏姑娘、穆姑娘，两位帮了大忙，是否愿和我们一起去见家师？去见那个武林盟主吗？不，还是算了，见到那种大人物，我怕我连话都不会说了。我也算了，那我和皇府少主先去回府告辞。皇府少主请。今天的事情总算是有惊无险，不过就是不知道那个剑光到底是怎么回事啊。江小哥说的那个蜀山派是什么门派啊？我只知道是一个修仙门派，其他的就不清楚了。幻境中为何我会与霞姑娘？庚子，别再想了，而且那个也不是霞姑娘，只是以前一直只把霞姑娘当成同伴，仔细看来原来也是个秀气的小姑娘啊。小少爷，哇，谢兄。瞧你胆子小的，我又不会吃了你。听说你们出去杀了个什么妖怪，怎么没叫我一起去啊？谁知道你跑到哪里去了？什么声音？上面。这里的雪也不少啊，不过还是没有山上的多。师兄，可催真气以御寒。刚才山中的风雪比这还大，不也没事吗？这点冷算不了什么。两位，我们是蜀山派的弟子，这次是奉了掌门的命令来向欧阳盟主道贺，还请通报一声。原来是蜀山派的道长，我马上通报。他们是飞过来的。木姐姐，我没看错吧？那应该是蜀山派有名的御剑术。哇，这个什么蜀山派好厉害啊。蜀山派创派数百年，在修仙门派中也堪称翘楚，门下擅长以气御剑，斩妖除魔，广受百姓称道。斩妖除魔，那刚才真是他们帮我们杀了那个女妖？有这个可能，听他们刚才的对话，像是在雪石路上耽搁了点时间。二位道长，庄主有请。哎呀，师兄，我们进去吧。哦，好。本来想问是不是他们杀了那个女妖的。他们也是来参加品鉴大会的，
等有时间再问也不迟。夏侯少爷，咱们出门前说好的，保护您出庄寻人要另付报酬，您看。啊，这是自然。多谢少爷。什么什么？穆姑娘，你叫我？难道是刚拿到报酬，想请客吃饭？这个我自然是却之不恭啊！又来了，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没脸没皮，为了混顿饭吃连自己名字都能拿出来胡搞的人呢？以谢兄这副尊容都能称少爷，那我称少奶奶也不为过。夏侯少爷，霞妹子，既然事情已经了结，我就先回客栈休息了。那我也回房间休息了，今天一天的事情好多，现在我也有点困了，钱包也没找回来。霞姑娘，今天多谢你帮忙，这些银两你……我不要，救人是我自己要去的，怎么好意思拿钱？不过还是谢谢你了。看上人家了？我……小少爷年纪也到了，我懂，我懂。哎，今年这里看来也没什么像样的高手，实在是无趣啊。不是，谢兄，你听我说。
Thank you.
江兄，夏侯少主，这位是阁下，就是夏侯世家的少主，久仰大名，在下唐风，不敢当，在下夏侯锦轩。唐兄是江兄的朋友？不错，前年我奉家师之命前往江南办事，因故与堂兄结识。当时我一时意气，上山独挑刀斧，
若非江兄仗义相助，只怕非死即伤。哦，江兄这几年可是有不少英雄事迹，怎么都不曾听你提起过。这不算什么，庞兄真不留下来参加品鉴大会？我这次来折剑山庄只是采买皮草山货，顺便探望一下江兄。雪石路陡峭路滑，车马难以行走，我想趁这几天天气晴朗赶紧下山，以免错过商机。而且家母身体不好，我不敢在外耽搁太久。这样的话，那祝堂兄一路顺风。这位堂兄是生意人吗？看着倒像是位江湖豪杰。堂兄武艺不凡，但因家世并未真正涉足江湖，否则以他豪侠仗义的性情，必能闯出一番名堂。对了，夏侯兄找我何事？没什么，只是看看你准备得如何了。我难得来一次品鉴大会，比起他人，自然是希望看到熟识好友夺魁了。师父今次也对我寄予厚望，我一定不辜负他的期望。好了，我还要再去练一会儿功，先走了。江兄好像势在必得呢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若是霞姑娘他们没什么事的话，我也回房休息吧。明日还得一早起来参加品鉴大会。欧阳师伯，黄甫师伯，爹，二叔。师侄不用多礼。哈哈，多年不见，师侄已这么大了，好个温文尔雅的贵公子。想想几年前，还只是个孩子呢。黄甫兄谬赞了。皇甫世侄文才武功样样出众，这等年纪在江湖上已有佳誉，圈子远远不如啊。多谢世伯美誉。对了，听闻欧阳兄日前又添了一位千金，恭喜了。慧儿还未满百日，不敢让他受封，等过几日品鉴大会完了，再让那人把他抱出来和各位一见吧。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各位师兄能赏脸捧场，折剑山庄蓬荜生辉。欧阳兄这次荣登武林盟主之位是众望所归，我们自然要来道贺。哈哈哈哈，说起来，怎么不见上官兄？上官兄派人来信，说是明日才会到。我们也许久未见了，今晚咱们把酒言欢，不醉无归，如何？多谢欧阳兄美意，只是我最近身子又不太好，就不扫你们的兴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做勉强，多保重身体。这一路奔波你也累了，好好歇息吧。锦轩，陪你二叔回客房。是，爹。二叔，你身体又不舒服了，是累到了吗？无妨，只是我不喜欢饮酒，所以借故推辞而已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的病加重了。这一路行程顺利得很，不要担心。倒是你，第一次出远门，可有碰到什么有趣的事吗？之前的事还是不要告诉二叔了，免得他太过担心。
我一路游山玩水，路上的体验也颇为新奇，以后有时间再和二叔详细说说。嗯，那就好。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你多多见识见识，总有好处。二叔若不是身体不好，也想多四处走走，像东海传说中的蓬莱仙岛，南疆神秘莫测的苗蛮古树，最近更是听闻西域楼兰竟然多次降雨，都让人心向往之啊。楼兰多次下雨？楼兰不是在大漠深处吗？所以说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啊。真想去见识一番啊。只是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而我却不能上场比武，爹定然有许多不满。锦轩，你若是不愿意参加品鉴大会，可以先行离开。二叔，这一次四大世家齐聚，主要是为了庆贺欧阳英当上盟主，品鉴大会倒是其次，场面上的事你都已经尽到了，打擂不看也无妨。可是爹那边？你难得出远门，趁此机会到处游历一番也好。你爹那边我会帮你说话，但夏侯家终究是要交到你手上的，之后你还需要多留心学习江湖事务才是啊。是，谢谢二叔。只是我已在山庄做客数日，若在品鉴大会正式召开之时离开，未免有些失礼。过几天若是我当真不想留下，再来请二叔帮忙搭救侄儿。如此也好。好了，二叔可没有孱弱到连回房都要人送，再说我也想四处走走，观赏一下这折剑山庄的景致。你先去吧。二叔，你也别逛得太久，免得伤了身体。要是有什么不适的话，您千万让人喊我。那侄儿就先告退了。去吧去吧。明日就是品鉴大会了，不知江兄准备得如何？那个幻境中的事，没想到折剑山庄附近竟会出现骇人的妖物。皇甫世侄江城，这次的村民失踪事件多亏有了你们，才得以顺利解决。哼，世伯过誉，四大世家同气连枝，折剑山庄之事我皇甫家当然要尽力帮忙。师父吩咐，弟子自当竭力完成。只是那位出手相救的高人，我们至今不知是何人。弟子和皇府少主讨论后，觉得可能是蜀山派的人。嗯，以剑气一击必杀。这个人若是蜀山派的，那在派中也是各种翘楚了。庄主，两名蜀山弟子求见，说是奉了师命来拜贺的。哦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，请他们进来。是。说不定来的就是你们的救命恩人。蜀山派弟子铁笔参见欧阳盟主。蜀山派弟子林音参见欧阳盟主。二位免礼。我们奉掌门及众位长老之命，前来恭贺欧阳盟主成为武林盟主。欧阳英何德何能，都是承蒙江湖上的众位朋友抬举，几位长老
多礼了。再过几日，品鉴大会将正式召开，两位道长要是有兴趣，也请留下来观战吧。既然盟主邀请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还有一事想要问一下两位道长，杨成，由你来说吧。是，师父。不久前，我们在附近的雪石路被一女妖袭击，当时情况危急，幸好从天而降一道剑气击杀女妖，我们才得以保全性命。从招式上来看，那很像蜀山派的御剑之术，只可惜我们当时并未看到是何人出手，不知是否是二位出手相助。举手之劳而已，不必客气。那女妖果真是二位所出啊？我与师妹御剑经过那附近，感觉到妖气，又见一群人在跟他打斗，怕他害人，所以就出手了。后来我们那个看了会儿雪景，然后才来的折剑山庄。不过真没想到，原来那时候的人就是你们，还真是巧啊。师妹，你说是吧？是啊，师兄。两位仗义相助，黄甫卓感激不尽。江城带获救百姓，感谢二位的救命之恩。哎，千万别多礼，别放在心上啊。这个东西我顺手就拿回来了，到底是什么？哼，不管它是什么玩意儿，还挺好看的。哼哼，给它系个结好了。不错不错。说起来，乌鸦嘴被我们弄坏的那块玉坠大概跟这个差不多大。听那个冰块脸的黄甫卓的话，羊脂玉好像比我想的还要贵啊。哎，我这个笨蛋，我们送他到折剑山庄就已经两清了，我还总想着这个干嘛呀。哎，对了，拿去给木姐姐看看，天刚黑，她应该还没睡吧。真是气死人了。嗯，江城那个家伙说一句什么千峰岭有山贼，师父就派我们过去，结果找了好几天连个影子都没有，耽误我们准备参加品鉴大会的时间不说，还让我们累个半死。再说江小哥的事，小心点，别被他们发现。就是，听徐氏徐杰说，这家伙今天又跟黄浦家和夏侯家的少主杀了个什么妖怪，在师父面前脸露大了。大师兄，咱不能总让江城这么耍我们呀。都别说了，山庄现在有很多外人，
你们不要乱说话。万一传到师父耳朵里，我们都没有好果子吃。可是，再过几日，大会就要正式开始了，你们也多练练剑法，到时候别又让江城一个人抢了风头。是，大师兄。折剑山庄的弟子和江小哥的关系这么差，虽然同门里拉帮结伙的事儿很常见，可是关系怎么会搞到这么僵啊？师妹。嗯？大师兄，这么晚了，师妹还不睡吗？四师兄今晚除妖受了点伤，我到药房给他拿些药。这种事儿你还要亲自做，找个下人。大师兄，若是没事，我先去药房了。师妹，我真搞不懂，这江城到底有什么好？他这个人……师兄，不要乱说他人的不是。师兄长途跋涉，想必也累了，我就不打扰你休息了，告辞。哼，江城。我好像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。嗯？夏侯少主，您醒了吗？嗯，何事？夏侯世家两位门主已经到达折剑山庄，庄主请您去正厅。我知道了。Thank you.